係你啊！你可認得今時知我否啊？認得，青樓不比良家，雖是一面之交，亦有難忘印象啊！月落別路無樣乎，勝從前多疑啊！真係可喜可賀哦，都真是可喜可賀啊！我若非滄海偶曾經，都是難窺風月景，又怎得宮花斜插伴珠月玲？花家係雜果，來頭勁，閃得我欲大偏斜，只受傾，馬蹄踏亂，群芳英啊，爭說三生流笑啊，仲話兩災通靈，卻原來有債未曾還，忽聽相還，全叫明。如何？我以為你得志便無心，不原來你仲記得西樓有債咩？記得，當日西樓並你曾為我獨楚江情一曲，只因別時倉促都未付花枝，今日補上黃金，聊作獨曲之費啊！想今日景色醉人，我幾乎都忘於禮節添。花魁都既有關懷之心，舊客又令無問號之咧。素輝啊素輝，你別來無恙乎？聖教師多疑啊！巫山隨缺有妖經，數行兩地皆名聲，一樣有翠玉之為戀玉壓平，色艷身秀，龍鳳經，穿染了令羅綢緞，才換上楚。若非滄海偶曾經，都是亦難測。花月正，素輝，我好多謝你剛才向我道喜，可惜還差一樣，未曾向我道賀噃。到底還差哪一樣？冇錯
錯啦。人生得意事無過於大燈科，金榜題名小燈科，東方花燭簪花之日，亦是我元翠之期。我而家要趕住翻去迎親啊！花魁若有餘下，咪卻我一杯知情啊！在素妃從何如上宮？你奪冠之榮，在何如上宮？你今晚新婚之喜啊！係呢，我都好應該把玉件交還，好趁你今晚洞房花燭夜，好到你獻磚舊物，去話以深情啊！多謝敲石。哎呀，昔日既已空書絕我，何以今日相逢，佢又笑中有淚呢？蘇菲，蘇菲，我叫你阿木蘇菲。我知你何故不敢回頭，你一定苦心自救咧。乜你都知道面目無光，良心有愧咩？夜花即是夜花，到底是車蘭星精啊！于淑儀，于淑儀，我都知道夜花即是夜花，公子即是公子，但係夜花並無傷人之詞。公子啊，你卻有碎肉之刑啊！哎呀，蘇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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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蘇菲啊！但憑血跡明真偽，當從淚影辨心聲啊！當日你空書回絕斷腸人，險把殘生信夢境。我曾以空書絕你啊！吓，你未曾以空書絕我？咁是否信內還有香雲一類呢？哎呀，既有香雲，但信內有氈，氈中無字喎。哎呀，我還記得上士用我節目素妃念吟，一百余叔爺夫君足下，仲有傷心嘅詞曹三河，我都為之無字啊！哎呀，咁顯然其中有過啦。你到底信內如何寫法呢？